去吃国外，人都说我运气、命运什么机会挺好。碰到刘导，他当时就是问我想不想来新加坡打球，因为当时也考虑是新加坡来发展的空间会比较大一点，能参加国际比赛、奥运会啊什么的。当时也没有犹豫，就马上就觉得机会终于来了。来了以后，刘导就是因为我刚来，刘导就跟我说，就说你想不想打奥运会？第一场，因为我打的是第一场和第五场这个位置，一个是冲头，第一场要开个好头，第五场一定要把它拿下来。对对，最后关键的。对，我觉得教练给我安排到这个位置，就是他对我的信任，他国家对我的信任，他肯定是代表新加坡，我出战代表新加坡来争夺这个奖牌，所以当时我。肯定说是没有压力不紧张那是不可能的，那个时候谁都紧张，谁都想赢，对吧？我就是想把自己这个压力化成最大的动力，能支撑着我啊，打完第一场。第一场之前上去我其实也挺紧张，但是我看到唐娜，我觉得她比我还紧张，她的脸面部表情完全没有表情，就是僵硬的，就跟被冻了很久似的，都是僵的。所以我觉得，既然自己也紧张，看到对方比自己还紧张的时候，觉得其实也没什么，就是把自己的水平发挥出来。平时练的东西，平时教练布置的东西或者什么，自己就是尽力做到了，就是结果就交给老天嘛，就没有什么遗憾了。我自己已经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了，当时就是心态还是处理比较好，特别放松这种心态，才能把技术水平发挥出来。第一场赢下来是这样的，但是可能赢完也比较轻松，打得也非常好，就信心逐渐就提升了。当打到第五场的时候，我确实是觉得没有办法，我已经把我逼到绝路了，这就是生死战，不是你死就是我死。最后我就想，我必须通过我自己的手让新加坡的国旗升起来，必须死的是敌人，不是我们。当时就是这种信念嘛，就坚持下来了，最后成功。我觉得外来人才，能够怎么说呢？为新加坡取得这个荣誉。Well, what's going on here? The umpire's called a let, not quite sure what for. He's still got his hand in the air. This isn't expedite, is it? I've got a feeling that expedite has been called at 8-7 in the fourth game. Now just talk us through this, Ian. Right. 10 minutes has elapsed. They now serve alternately. And if the receiver could return the 13th ball, the receiver wins the point. So there we have it. If a game up to 11 lasts more than 10 minutes, expedite is called. So rare, I can't remember the last time I've seen it in international table tennis, and it's happened at a dramatic moment in this women's team semi-final. And that... She done. And what a way to finish off! It's a fault. 需要我们，同样的，我们就是说，能够代表新加坡，也是会尽力去为新加坡去打拼的。所以说，能够就是说，这个外来人才在体育上这个意义呢，我觉得，没有必要去考虑你是不是外来的，你是本地人也好，你是外地人也好，对不对？主要是大家能够齐心协力，能把这个。力量凝聚在一起。逛的最多的地方就是大巴窑的小贩中心，去吃饭回来。哪一个小贩中心？就是那个。不会，就是我们经常去出去吃饭嘛。现在我们听懂对面，考虑如果可能是看缘分吧。真要是
碰到了会也会考虑一下吧，但是我现在一直是觉得是把事业放在第一位。